这个荆棘哈很难买，现在好难买啊。那我们现在买了一些啊，然后这要把它从这个洗好晾干，然后从这个地头这边切开，对切开来这样子，然后要把这个籽取出来。这样子，像这个籽这样给它取出来，然后籽不要，然后取出来，然后要去加冰糖，加那个高粱酒，然后在锅里熬煮，一直熬煮，人都不能离开哦，纯手工的，没有加防腐剂。然后这个我们的数量不多，我们是可以做一点小善啦，就说有感冒的，有咳嗽的，治不好的，我们可以赠送他一点点试试看。但是我们的因为手工的这个数量很少，就很有效，就医生治不好的咳嗽啊什么的，很难治的咳嗽啊，然后SARS啊那个就很有效，所以我们做的数量是手工的，而且是手工，所以没有数量很多，需要的朋友会给他送他一点点试试看。感谢好朋友的分享，谢谢。